有些朋友说啊，想看一些比较特别的枪，比如说 AR7啊，刚好我也很感兴趣啊，今天来打打看啊。Hello， 女士们、先生们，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，不专业评测，瞎胡逼打靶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老卡。今天我买了一支新的 AR7，这个枪我也是一直很感兴趣，但是一直没买啊。它这个包装其实很简陋，我这款是亨利的啊，是美国的生存步枪，然后它这个是半自动的。啊，像这样点2，它是美国生产的。这个枪呢非常有意思，它是一把生存步枪，它是真的是专门给飞行员设计的啊。这个设计理念来自于尤金斯通纳啊，他是 AR 系列的啊一系列的创始人，还是 M16的开发者，好像看他这个枪设计的非常厉害啊。我们先把它组装起来啊，这个是真正的是给飞行员那个设计的枪，它不是那个像小欢那种是致敬啊，只是致敬。它经过了好几次的改良。首先我们拆开以后呢，它里面是这样的，这个是机匣啊，这个是整个枪的机匣啊，然后这个是管，然后这还有2个弹匣啊。我这个枪是完全是全新的啊，两个铁弹匣在这儿啊。好，我们先全给拿出来，先把这个组装上啊，这个要这样顶过来，顶过来以后它卡住，这里有一个可以扭上的螺丝钉，给它扭上，扭完以后要看一看它会不会松动啊，这样扭完了就不管了。好，还有一点松动，好，可以了。然后把这个枪管这里要对准，它这里有一个这种白色的钉啊，白色的钉要对准它这里有个卡槽，对准以后按住了以后再往里扭，要往里按压进去以后再往里扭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底座扣上。设计这把枪的人，我个人认为他是一个真正的鬼才啊，非常屌。他这个栓他设计的很好，是这样的啊，它伸缩式的，拉出来它就可以拉栓了。平时它是缩在里面的。然后它有皮卡丁尼导轨啊，导轨可以装瞄具啊，不过装了瞄具以后就没有办法收纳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先装弹啊，一会儿我们来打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现在开始打啊，我也不知道能不能上靶啊，因为我们今天是打机瞄啊，打钢靶25米站姿啊，因为没调过，什么都没调过，包括机瞄，包括这个子弹都没试过，我们只是拆箱就试一试，看它能不能正常的激发，正常的上靶啊。好，现在开始打，枪非常的轻，这玩意儿不能，这玩意儿你还不能拿那个什么，不能拿这个管，你只能拿这儿。哦，卡弹吗？哦，这个弹匣卡弹。我们今天打的子弹是 CCI 的 Mini Mag、CCI 的 Blazer， 还有这个阿吉拉的这个高速弹，还有这个勃朗宁的弹啊。我们现在打的是 CCI 的 Blazer。一枪中了，就是会卡弹嘛，他妈的 Blazer 会卡弹啊。不好，在这个枪上 ，Blazer 不是好的选择。哇，这个铅头都给蹭掉了，这个弹。啊，不行，这还卡弹啊！然后我们试试这个阿吉拉的这个弹试试。这个枪啊，他们说出了名的挑弹啊，确实，他们说很多弹都会卡弹，看来这个是真的啊。我们打到第一种弹就卡弹了，现在是阿吉拉啊，也是卡弹，看到没？可能弹匣里面上点油会好一点。还行，上2发靶，3发，上3发靶。还可以，这个没刚刚那个卡弹，刚刚那个太卡弹了。然后打这个铜头的 Mini Mag 啊，哦，这个可以啊，看一下勃朗宁的弹啊。看来 Mini Mag 不卡弹 ，Mini Mag 可以。Mini Mag 应该是很好用，在这把枪上。网上论坛上他们说 Mini Mag 就很好用，
看来是真的啊。这个精度不行，因为试机瞄能试出精度来，上靶的概率，它上靶率太低了，它打了5发，它只上了1发靶。刚刚那个 Mini Mag 就很好 ，Mini Mag 跟那个阿吉拉都很好，因为机瞄没调过，你也不知道机瞄是往哪边偏。如果机瞄调一下的话，效果会更好。这个就是很好，这个就很好，阿吉拉这个就很好。好，大家好啊，欢迎回来。打完了啊，非常有意思的一把枪。我们现在给它拆了，给它恢复了原状，边恢复边说吧啊。这个枪总体来说它调得很好，就是说25米、30米之内它可以打中钢靶，那么打个兔子、打个松鼠啥的没什么太大问题。它这个东西它主要就是给那个枪管有点脏啊，倒是清理一下。它主要就是给那个飞行员生存用的，飞行员坠机以后或者是跳伞以后嘛，给飞行员打个兔子、打个松鼠用的，这个让飞行员有食物可以吃。这个枪的设计理念非常有意思，它比那个小欢嘛好用多了，厉害多了。那个小欢是真的就是个玩具啊，就是个玩具。这支枪我买下来是500多加币还是600多加币来着，其实不是很贵啊，还可以。但是如果按照做工来讲的话，它其实挺贵的。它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全是塑料，基本上就是一个没有什么做工可言啊。像这种类型可以拆卸类型的枪支呢，基本上都有一个特点，就是精度不太好，然后呢比较挑弹。像这一把就很挑弹了，说实话非常挑弹了。像这一把呢，就已经算是非常挑弹了，因为我们打了2种子弹，2种子弹都卡壳啊。然后它有个好处，你看它这个可以放2个弹夹，是吧？放2个弹夹以后，你这样的话，你可以把弹夹里面装上子弹，然后再放在这个枪托里面，然后你再加上你身上再带点子弹，就可以带很多发子弹，然后就这样，这就是一个隐蔽式的枪。其实你说这个，他们说这个叫。手枪因为是隐蔽式的违法，或者是枪太短了隐蔽式的违法，这它就不够短吗？这已经很短了，好吧？而且组装非常容易，我1分钟都不到，我就可以装卸。所以说不懂他们的理论啊。全自动限制一下，我觉得可以，因为全自动一个是操作起来呢是困难一点，还有就是危险系数大。这个确实是作为运动或者玩来讲的话，全自动不适合。半自动还有像这种短或者长这种东西你来限制，我觉得。然后我们今天试这4种子弹呢，我认为就是这个 Mini Mag 是最好的。Mini Mag 因为上靶率很高，然后这个阿吉拉的这个蓝和这个阿吉拉也还可以，所以说之后呢我会装瞄具或者装红点，然后给大家试一试，看看哪种弹上靶率会高一点啊。好了。那么这个 AR7 第1期就到这里告一段落，之后我们还会打这把枪啊，喜欢的请点赞关注，我是你们好朋友老卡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